30年了，弹指一挥间。人们说，羊头是春，虎首为秋，就这么过了30年。情从历史中走来，一路有你相伴，平凡的脚步也能走出傲人的旅程。大家下午好啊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高兴，也非常非常的激动，更是非常非常的感激。我在办这个活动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我实际上往那一站，站到的是什么呢？这30年是我们改革开放、国门打开来到美国的这一批留学生的故事。我在这边恳请大家想想，你第一天踏上美国国土，第一次第一份工作，然后第一个很多第一个，92年研究生毕业了以后，我做了一次性格测试，当时找工作不好找，我这性格测试结束了以后得出了2个结论，一，当牧师，二，卖保险。所以说呢，我没当牧师，我做了保险经纪。我当时做保险的时候，大陆人没钱。我记得我第一份保单是乔治亚泰克的一个学生，18块钱一个月的保费 term， 是在中文学校得到的那个讲座以后得到的，去了他们家，哦，这份保单。当时还有一个很有趣的插曲，我刚刚拿到执照，第一天见了大家，约了 appointment， 然后呢去了他们家。我不知道怎么做，我就请了当时周可一办公室的一个助手跟我一块儿去。我说我请你晚上吃饭，你跟我一块儿去，然后拿了表格就去了。谈完，人家那个学生就说：“哎，好，咱们就做了。”这时候表格拿出来准备填呢，一看表格拿错了。哦，那个助手看了看我，这时候我看了客人。他们对夫妻，我说这样子，谢谢你们对我的信任啊。保险呢是一个长期的家庭的一个计划，我希望你们呢，好好的再慎重的再思考一下，我明天再来。所以第二天我带了一个正确的保单去了。在我们纽约人寿的华裔市场上，我经常说的那个就是给大家说的说。作为保险经纪，作为一个纽约人寿的保险经纪，你必须具备一种情怀，一种宗教情怀。你销售的东西，你做的事情，你就是要，要怎么做，对吧？要有一个底线，让我坚信了自己做保险原来是跟当牧师同样做神圣的一种职责。所以说我跟别人说，保险经纪它不是一个 job。它不仅仅是一个 job， 它是你的 career， 是你的生涯，职业生涯。所以当成为你的职业生涯的时候，你投入的热情和感觉就跟你找一份工作挣得再多，它都没有往后看的感觉。我跟那牧师之所以说这么，昨天聊的是说到什么呢？我说人们啊，不是因为看到了希望才坚持做下去的，
儿子是啊，你是个普通人，而是你做到一定程度，你才能看到希望。13000个经纪人，我现在离场之后，真正的好朋友能记得有几位？真的，你觉得？金森是一个真正是一个很诚恳、真实的人，从来没有讲一些消极的话。我从来没有听你讲过什么消极的话或者一些埋怨的话。他很阳光的一个人。刚才才去外面拍了几个照，才发现我们以前也在那边拍了几个照片，同样的姿势也拍了。就希望5年后再来一次。他的勤勤恳恳，为大家服务啊，卖保险，这个不光是一张保单，而且是他的一片心。我们公司93年对吧？一开门就问他买保险，卖了以后有人来找我说：“哎，金大明啊，你们跟着人这么多年了，也该换换。”我说我什么都可以换，老岳不能换，对吧？老岳不能换，保险不能换，商会组织不能换。说实在，我是真是看着老岳，这个头发没有，头发就是他说的，他头发从黑到白，对不对？他也看着我的头发从少，从多到少，然后到没有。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他的保险事业做得越来越好，越来越红。回想30年，真的时间过得很快。我们这个都是好哥们、好大哥，非常开心，也是他生活当中的一份子。第一个，他特别有 passion， 做什么事没有 passion 做不成。他这个人特别真诚，特别热心。而且呢，我觉得呢，他好像一种使命感似的给我的感觉。我觉得这是做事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条件哈。而且他是有故事、有历史的人。老岳曾经跟我讲过，有一天他的办公室走进来一位中年大姐，要跟他买人寿保险。办完了保单之后，他跟老岳说：“岳先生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来找你买保险吗？”他说：“我20多年前刚来亚特兰大的时候，我在餐馆第一天上班，是你吃了10块钱的饭以后，给了我25块钱的小费。这件事儿让我非常感动，所以我一直没有忘。我今天有需要了，有能力了。”所以今天我的保险一定要从你的手里买。所以老岳就是这样在默默地耕耘着，从来没有追求收获。这句话怎么讲？叫日拱一卒无尽头，功入唐捐终入海。所以你的每一个脚步，每一个耕耘，都是有回报的。我衷心祝愿岳大哥，仗剑出走天涯，归来仍是少年。耕耘不问收获，只要有爱就会有粮。我呢就每天在285上绕圈一圈一圈，然后心里就背诵着哦，嘉德那是说的，只要有爱就会有粮。叶金森啊，他刚到亚特兰大来，他说那个时候口袋就剩了20块钱，那还好呢，有我金佛啊，他找到了目标。没想到他比我还在厉害，现在搞得30年这么宏观，
这么在乔社这么有名啊，我觉得很惭愧。不过呢，我们亚特兰大真需要这一位啊，像岳庆生这种保险的人。三十公民乘以赌八千里路云和夜，在神学上讲聪明和智慧哈，我常常跟他说，我说有的人有聪明但他不见得智慧，有的人很智慧但是不见得那么聪明，也没有受过很高的教育，他是两者兼得的人。敬生命以痛吻我，同时也敬我们一路高歌。来，祝岳庆生，岳庆生，岳庆生，祝岳庆生从业三十周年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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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创业三十年宏图大展，希望他以后的这个生意啊越做越好，出走多年归来仍是少年，岳庆生。